串，确认为全球最贵的便当啊。这个便当使用了来自鸟取和牛的10个部位的肉材，按照不同部位分类放入内部被雕空成牛隻形状的木盒里面，并且配以园里面最著名的卷粮米，全盒总重量是 4.5 公斤，足够15人食用啊，售价大概是20,000港元。这个便当在去年宣传活动中只有3盒，推出当日已经即时被卖清了。现在得到殊荣之后，业界打算加强宣传，并打算在东京都再度售卖这款全球最贵的便当啊。今次今日去旅行，食会买同埋最紧要 ，IG 阿宝先系旅行嘅意义。今次小编再推介下澳门打卡必中嘅美食同体验。2019年香港澳门版米芝莲指南早两日啱啱出炉，但大家好似都忽略咗一间已经连续10年成为米芝莲必备登推介嘅澳门旅游学院教学餐厅。所谓人生有几多个10年，点可以唔知啊10年米芝莲啊？但大家唔好误会，呢间并唔系学校 canteen， 而系专业厨师主理嘅实习餐厅。菜式主打澳葡土生菜，味道正宗之余，买上更加是相机必食啊！而且性价比高，人均消费都是200至300澳币，想吃就记得预先订位啦。嚟到澳门必定不可以错过买手信，可惜很多时未回到香港已经吃晒啦。而家澳门就有一家餐厅推出手信主题菜单，满足小编现场吃手信的心瘾啦。餐厅选用澳门常见的食材，但就配以新派的做法。吸引眼球和镜头之余，味道相当有惊喜啊！小编特别推介呢味葡萄牙啤酒猪肉干云吞，透明的云吞皮是用葡萄牙啤酒制成，口感软腍，配合底层香脆的猪肉干，夹住改良了的肉碎云吞馅料，口感丰富，味道好有层次啊！虽然食到差点变米芝莲人，但出 post 又点可以冇咗今期流行的泡芙体验啊！呢间新马路嘅隐世葡服专用店，店主特别有外地订制各种葡萄牙民族服饰，大部分在人手缝制。咁我哋女装嚟讲咧，葡萄牙嘅衫咧，其实有五颜色嘅，但系有层次感嘅。你会见到啦，咁有一件衫啦，跟住底裙，跟住背心同埋围裙。咁之后咧，我哋会加条头巾嘅，咁样就完成晒五件色嘅呢个传统嘅葡萄牙衫噶啦。店内仲有提供男装租用。最重要是可以穿着出去澳门各个景点打卡，充满民族特色的抱负，配上色彩丰富的澳葡建筑，复古味十足，不用修图都可以爆炸 like 啦。加拿大依美国要求逮捕华为公司财务总监孟晚舟，之后一名加拿大人在中国被捕。专家指，本月10号在北京被捕的前加拿大外交官康明海，可能成为3个纷争中的人质或者棋子。而中国外交官陆康表示，两名加拿大人现在在合法权益保证下。法国内政部长卡斯塔内证实，法国警方击毙日前斯特拉斯堡圣诞枪击案的怀疑枪手切卡特。据报，3名警员在当地星期四晚上约9点左右，在距离枪击案现场约2公里的地方搜捕期间。在柳多夫区一个仓，佢专心警员开警员还击，这将疑犯击警方指身上一支手枪和一把刀。当局后来证实，案的29岁疑犯切卡特，29岁的切卡特是斯特拉斯堡的居民，有20多项刑事记录。法国情报机构将佢列入监察名单。斯特拉斯堡圣诞市集附近星期二的枪击案，造成至少3人死亡，10多人受伤。当局曾经出动超过700个警员和士兵追捕枪手，并且将事件定性为恐怖主义事件。内政部更加因应案件上调国安警戒级别，东部多座城市都要实施宵禁。美国和加拿大数十间企业和公营机构收到一连串的炸弹威胁，这种透过电话或电子邮件发送的威胁，要求收件人用比特币支付款项，否则将会让更多人受害。但到目前为止，仲未有任何一个炸弹威胁被证实是真实。从13号的下午2点左右开始，美国多个城市的警察部门陆续在 Twitter 上面公布消息，表示当地有很多企业都收到这些电子邮件炸弹威胁。威胁称，除非接信人支付一笔$20,000的比特币赎金，否则他们将会引爆一个炸弹。据执法部门透露，
呢一宗嘅安全恐慌事件发生之后，佢哋一直都未发现任何真正嘅爆炸物。但呢啲电子邮件炸弹威胁，已经导致加拿大多伦多地铁站同埋美国北卡罗来纳州罗利市一间报社实施咗短暂嘅安全疏散作为防御措施，而各地嘅一啲公立学校同埋企业都进行咗疏散。流浪狗喺内地被困马路，恐怕都凶多吉少啊！但系近日甘肃一只流浪狗误闯马路被撞伤之后，幸运地获得当地一名姓唐嘅辅警发现，以身护狗，执翻条命仔啊！当时辅警慎防佢再被车辆撞伤，在场不断抚摸同埋安抚佢嘅情绪，最后等到义工嚟到，将狗狗带到去兽医诊所治理。辅警表示，当时发现狗狗受惊，加上一掂到佢伤口就会咬人，所以都唔能够即时抱走佢。又担心佢体型太小，镜大型车睇唔到佢，所以先至用自己嘅身体帮佢抵挡。义工话，狗狗喺观察一日之后就接受手术，目前仍然留医。辅警喺马路中心安抚狗狗嘅一幕被路人拍低，短片喺网上面疯传啦。网民都大赞啲辅警英勇又有爱心，更加指佢系绝种嘅好辅警啊！